多数人都有运动时抽筋的体验，原因比较简单，一个是肌肉过度疲劳，能量不足，另一个原因是由于出汗与呼吸加快，水分大量流失，但水分与盐分补充不够及时，会导致体液中的电解质流失，适当补充电解质水就可以得到缓解。相对于运动抽筋，小部分人会在睡觉睡到一半的时候，突然被自己抽筋的腿痛醒。遇到这样的问题，大家普遍会觉得自己是着凉了，或是缺钙造成，但其实如果常常抽筋的话，就要当心了。一，小何的故事，腿突然抽筋站不稳了。22岁的小何和队友正争夺篮球赛的冠军，突然一声叫喊，小何就应声倒地，队友们赶紧上前帮忙。情急之下，小何连忙进行拉伸运动，逐渐才缓了过来。队友们见小何这么熟练，便心存疑惑。对此，小何解释道：“不知道是不是训练强度太大，最近总是腿抽筋，晚上睡觉时还会被突然的抽筋疼醒，别提有多难受了。”队友此时劝说道：“不然你去医院看一下吧，万一不是腿抽筋呢？我听说很多疾病也会导致腿抽筋。”小何一听这话，赶紧起身前往医院。好在医生在检查后告诉小何，你往往在运动后出现腿抽筋，应该是缺钙了，我给你开点维生素和钙片。医生的话给小何吃了一颗定心丸，情绪稳定之余，还不忘对队友说，你看腿抽筋除了缺钙还能是什么，你整天就知道吓唬我。就在队友不知道如何辩解时，医生突然说，还真不是，睡觉时突然腿抽筋还可能是血管因素，不能掉以轻心。医生的话有没有颠覆你的传统认知呢？当我们睡觉时出现腿抽筋，想当然的会以为是身体缺钙了，殊不知引起人的腿抽筋的原因有很多，缺钙只是其中一种。二，为什么老年人睡觉时容易腿抽筋？能直接补钙吗？人一上了年纪，很容易出现腿抽筋的情况，此时及时补钙这一说法还适用于所有的老年人吗？其实还真不一定，因为引起来老年人腿抽筋的原因有很多，它的出现和腿部的血液循环不良脱不了关系。年龄的增长带给老年人的不光有各器官的退化，不少老人还会出现动脉硬化的情况，这看似常见的疾病会使血管变窄，从而出现腿部的供血不足。人在日常活动中，腿部肌肉的舒张和收缩会挤压血管，血液的流动速度也会随之加快，此时腿部的血液循环还能维持在正常状态，代谢产物也可以及时被血液带走。但是在睡觉时情况会有所不同，当我们在睡觉或休息时，腿部的血流速度会变慢，此时代谢的产物无法被及时清除，便会积聚在肌肉当中，等达到一定浓度时，就会刺激肌肉，从而产生痉挛，引起腿部抽筋。然而年龄增长是无法回避的，老年人发生动脉硬化的几率又挺高，所以老年人比较容易出现腿抽筋的情况。不过面对这种情况，临床上经常会有老年患者有自行补钙的经历，但是很多患者在经过相关检查后发现并非缺钙所致，日常的补钙可能无法缓解现有症状，所以不建议老年人直接补钙。若腿抽筋的情况得不到改善，应该及时咨询医生，避免病情加重，因为引起睡觉时腿抽筋的原因实在太多，我们需要尽早诊断背后的元凶。三，常常抽筋的话，当心是5个疾病信号。根据临床统计，发现腿抽筋和心血管、肝病、关节病、神经系统以及呼吸系统问题这5个问题高度相关，通常抽筋越多次，症状越严重，得到这些疾病的几率就越高。一，心血管病，像是腿部的动脉栓塞，也会造成半夜的脚抽筋，
而动脉栓塞有 80% 是来自心脏的冠状动脉。当冠状动脉有剥离或是堵塞的状况，就可能会造成下肢的栓塞。另外，高血压、深静脉血栓、静脉曲张、脚踝水肿、心脏衰竭和心绞痛都可能导致脚频繁抽筋。二、肝病。肝脏是我们负责蛋白质合成很重要的器官。肝硬化、慢性肝炎患者其支链氨基酸、牛磺酸可能会较低，而这两种氨基酸又是骨骼、肌肉方面合成蛋白质所需的元素。缺少的话，运动神经会不自觉地放电，造成抽筋。如果是因为肝病而毒素累积，所引发的肌肉痉挛就很难好，要尽量赶快排出体内毒素，并用上肌肉松弛剂。三、神经系统问题。肌肉的异常活动还有可能是神经系统引起的，包括大脑的问题以及运动神经的问题。另外，高血糖会造成周边神经的病变，导致神经传导会不正常的放电收缩，引起抽筋跟疼痛。这些都有可能出现肌肉痉挛进而抽筋的症状，但同时还会伴有其他神经系统损害的表现。四、关节病。关节炎也一样是跟抽筋互相影响的，因为在抽筋的时候脚会往上缩，可能会造成脚踝、膝盖等关节的磨损。而关节的坏损也可能伤害到神经，引起抽搐、疼痛。另外，骨折时附近的肌肉会强制收缩，一方面是痛觉、兴奋对肌肉造成刺激，一方面则是身体为了维持骨折位置的稳定，自然形成的保护机制。五、呼吸系统问题。而抽筋跟睡眠质量很有关系，研究也发现，容易抽筋的人也会有睡眠呼吸暂停的问题，因为呼吸终止，身体要通过抽搐来打断睡眠。因为比抽筋更可怕的是，睡眠中的呼吸暂停增大了心脏压力，人体不得不泵血速度更快，从而弥补缺乏的氧气。体内氧气水平波动也会导致斑块在动脉中积聚，增加心血管疾病、高血压和中风的风险。四、三个办法快速缓解你的痛苦。相信不少小伙伴都感受过腿部突然抽筋，疼痛感从蚂蚁爬行到触电般逐渐放大，若没有办法缓解，疼痛可持续几分钟之久，让人冷汗直冒，咬牙切齿，整个身体都卷缩起来。其实抽筋是可以缓解的，以下三个小妙招帮你快速舒缓肌肉。一、热敷。马上使用热毛巾敷在抽筋的部位，等疼痛稍减可适当的进行按摩，可以进一步缓解腿部抽筋的情况。二、拉筋。腿部抽筋时，很多人的第一反应是把腿弯起来，其实这种做法会加剧疼痛。正确的做法应该是立即把腿部绷直，如果自己无法行动，也可以寻求其他人来用手拉伸大脚趾。三、脚心相对。腿部抽筋时，也可以把腿盘起来，将两个脚心相对，这样做也能起到拉筋的作用，缓解腿部痉挛。五、骨头汤不补钙。记住真正补钙的四种食物。提及缺钙，很多人会联想多喝几碗大骨汤给身子补补钙。西南医科大学附属医院脊柱外科张帅医生表示，骨头汤补钙的观念是错误的。骨头里的钙是以磷酸盐形式存在，很难溶解到汤里，骨头经过熬煮，钙含量其实微乎其微。每天喝下一大碗骨头汤，不仅不补钙，反而还会增肥。那么真正补钙的食物有哪些？这就帮你列出来了。一、牛奶。牛奶是人体钙的最佳来源，其钙磷比例非常利于人体吸收。一杯200毫升的牛奶中，钙含量就超过200毫克。每天喝一杯牛奶，基本上可以满足正常人一半的钙需求。二、豆制品。
豆制品也含有丰富的钙元素，但并不是所有豆制品都能补钙。比如黄豆加水磨出的豆浆，由于被水分稀释，钙也会稀释。而卤水豆腐或石膏豆腐，则在制作过程中添加了卤水和石膏，能增加钙含量，更适合补钙。三、绿叶蔬菜，所有深绿色的蔬菜含钙量都不低，例如荠菜，钙含量就是牛奶三倍，达到294 mg/100g。而且蔬菜中除了钙离子丰富，维生素 C、E、钾元素等也不少，可以在补钙的同时，也能满足其他微量元素的需求。四、鱼肉海鲜，水产海鲜算肉类，也是很不错的补钙食物。这些食品中的脂肪多为不饱和脂肪酸，对预防心血管疾病有所注意，非常适合中老年朋友食用。预防抽筋，除了补充钙剂以外，也要注意睡姿，避免疲劳，同时也要考虑是否是疾病引起的抽筋，及时给予治疗，避免导致进一步恶化，出现其他危急情况。在睡前还可以用热水泡脚，这样不仅能起到保暖作用，腿部的血管适度扩张，血流加快等，也对于预防小腿抽筋有一定的益处。今天要分享的内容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关注和支持。